包含未成年猥亵案的美国籍男子10月初入境台湾，经过1个多月，移民署总算是掌握到伊出现伫台北市松山的三民路附近。经过排伏，昨日下晡已经找到人。查获 W 男后，本署专刑队随即进行稽询，确认其来台目的及有无涉其他不法行为。 后续将依《入出国及移民法》第18条第1项规定办理驱逐出国事宜。出国后，也将依法管制其入国。移民署表示，这个外国人士入境了后，接收到美国在台协会的通知，伊捌伫23年前有假罪记录，不过即马无互人通缉。透过画面，这个美国籍男子互人带转去桃园市的专勤队，是厘清来台湾的目的。 到这段时间内，敢有违法？接下来可能依法甲伊强制出境，未来也管制入国。